中走丢，琴声在城外等候，往事留在某次蓦然回首，千帆在云海漂流，分别留在某处渡口，微雨流絮与我岁岁白头。长风走啊，走春秋啊，孤独星际皆赴宴寻舟，雨星空啊，空星愁啊，我身在喧嚣，寂寥水眸，不如人间有八百般滋味柔后，放弃人间事多难左右，醉在山河走吧，白太冷暖人旧，才把世事无求。你耍诈，兵不厌诈。果然教会了徒弟饿死师傅，你可以走了。我去哪儿啊？你是热血男儿，心中自有抱负，我会的武功已经都交给你，从现在开始你可以出去去寻自己的前程。虽然姐姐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教我，但我有东西可以教姐姐。你这个小家伙能教我什么呀？姐姐，闭上眼睛。心间，你儿追着月下缠绵，桃花垂落在你弯弯的眉眼，是谁的心事翩翩？星河慢慢流转，你回眸时灯火阑珊，好想和你一起寻遍桃花源，相守年年复年年。心有灵犀一点，怎么偏偏对你不开视线？这被你俘获的瞬间，幸福悄悄在蔓延。绵绵的相思说不清，只愿清晰似我心，这漫漫长夜还未明，已成双的身影。既然你如此执迷不悟，你休怪我。长老，长老息怒，少女她只是一时糊涂，长老，我苏氏一族数千年来与历代圣女一样，今后也不会改变。不知你是否愿意这情谊，苏里郎愿迎娶圣女为妻。你放心，
成亲之事不过是敷衍张罗而已，我绝不会逼你做你不想做的事。苏郎，谢谢你。你我之间不必客气，少女花容月貌有妻如此，虽然是假的，却也是我几世修来的福分啊。你怎么也学会油嘴滑舌了？我会教训你的。相思说不清，只愿清醒似我心，这漫漫长夜还未明，已成双的身影，我的心忽早被你泛起层层涟漪，或许你早已留意。你认真一点吗？我们把这支舞练好呀。只愿清醒似我心，只待花开便笑唱吟，将春色赠予你，这年华容易流去，还有我陪着你，是否愿意这情谊。我以立志无名，非国教主无耻逃行，集齐军力走。我来的，我的血会引来这些邪祟，我们分头走去将军府会合。邪祟怎么越来越多了？这五年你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为什么区区邪祟你都对付不了？我不是对付不了，我是不能对付他们。这是什么？这是能压制妖力的丹药，在这里我必须要隐藏我的气息，否则我还没有找到我的毒人就会被国师给发现。难怪你需要我齐心剑护你，可是这邪祟能够找到你，说明国师已经发现了。不是的，这些邪祟不过就是他的耳目而已，他没发现。只可惜这个丹药用的时间久了，功效越来越弱，现在只要稍有不慎就会引来这些邪祟。又让他逃了。父亲，父亲，我按照您的吩咐找到了锦瑟的贴身之物。那
顾云深带着他离开了教坊，这是我从他枕头底下翻出来的。想不到这顾云深还真是个情种。将军，昨夜邪祟作乱，卑职护卫不力，还请将军责罚。区区邪祟，用不着你护卫。可是您都受伤了，堂堂阎罗将军居然被邪祟所伤，这邪祟也太厉害了。我自己划的。您自己？为什么？为了吊桥大雨。竟敢在观星殿撒野！给我搜！是是是！你，云深，我父亲是国师，国师！你再如何军功卓著，这样上门羞辱我父亲，圣上知道，也一定会震怒的。你也知道我军功卓著，可我自从战场归来，却被这京城内的邪祟所伤。国师领旨治理邪祟，那我自然是要国师为我这伤负责。给我继续搜！是。你想干嘛？手串上面附了摄魂针。